最近不断上涨的房价，让即将步入婚姻殿堂的年轻情侣汤姆和莉莉陷入了苦闷之中。莉莉是一家幼儿园的老师，她的男友汤姆则是这家幼儿园的园丁。两人性格纯良，恋爱已有好几年，早就到了谈婚论嫁的阶段。无奈两人都收入微薄，共同存了好几年钱，还不够在郊区买间厕所。每当他们坐下来憧憬未来时，美好的期望总会被现实涂抹上一层灰暗的色彩。这天下班之后，汤姆和莉莉怀着忐忑的心情走进了一家房产中介公司，两人满心盼望能买到一栋价格合适的房子，作为他们结婚之后的温馨小窝。然而谁也没有料到，这趟寻常的购房之旅竟将这对年轻情侣拽入了一个致命的陷阱。负责接待汤姆和莉莉的是房产中介公司里唯一的男性售房经理马丁。马丁脸上挂着熨斗都无法熨平的微笑，极力向两人推荐一处位于城郊的远方家园小区。据说这个小区远离城市喧嚣，环境清幽，邻里关系友好，生活设施一应俱全，往返市区的交通也十分便利。更重要的是，那里房子的价格便宜到令人难以置信。汤姆和莉莉听完马丁的忽悠，马上就决定前去看房。随后两人驱车跟在马丁的车后，朝着远方家园小区驶去。抵达目的地后，汤姆和莉莉发现眼前的景象跟他们期待中的完全不同。只见一栋栋刷满绿色墙漆的2层小楼整整齐齐地排列着，每栋房屋的造型和布局看上去一模一样，仿佛是工匠们简单的复制粘贴而成。就连小区上空漂浮着的朵朵白云，外形也都非常相似，像是用雷同的模具压制出来。整个小区宛如一个经过精心设计却又毫无生气的生态箱。而且汤姆和莉莉跟着马丁在小区里转了2圈，一个活人都没遇到，似乎这里还没有任何居民居住。总之，这个名叫远方家园的小区处处都透着古怪的气息。不过汤姆和莉莉并未就此离开，有时候贫穷会让人胆子变大，在没有房子和撞见鬼之间，很多人未必不会选择撞见鬼。见汤姆和莉莉没有立即想走的意思，马丁便领着两人来到了9号房参观。虽然整个小区的环境看着很奇怪，但室内的装修倒是颇为精致。儿童房刷着亮眼的蓝色墙漆，墙上贴着可爱的卡通贴纸，主卧的床尾凳上摆放着情侣睡衣，厨房的冰箱里甚至给房主准备好了庆祝搬入新居的水果和香槟。参观完整栋房子之后，马丁迫不及待地邀请汤姆和莉莉共饮一杯，说是要祝贺两人，仿佛他已笃定汤姆和莉莉会买下这套房屋，这让两人心里有些不适。汤姆直接以一会儿还要开车为由，婉拒了马丁共饮的邀请。马丁脸上原本就很僵硬的笑容，此刻已坚不可摧。汤姆见此情形，赶忙转移话题，让马丁带两人前去后院看看。马丁的尴尬这才略有缓解，随即将两人领到了9号房的后院。这栋房屋的后院特别宽敞，汤姆对此甚是满意。我们知道汤姆的职业是幼儿园里的园丁，他很想以后也能在自家后院种点花花草草。想到这里，汤姆转过身，想向马丁咨询这栋房屋的整体使用面积有多大，结果发现不知何时马丁已经不在两人身边。旁边的莉莉一直在聚精会神地观察房屋的结构，也没注意马丁何时离开。满腹狐疑的两人立即折返回屋内四处寻找，没想到马丁也不在屋内，甚至连马丁刚才停在门口的汽车这时也不见了踪迹，就好像这个人突然凭空消失一般。汤姆和莉莉心里一阵发毛，两人慌忙逃出9号房，坐进自己的车辆，打算尽快离开这个邪门的地方。哪知两人驱车原路返回时，在小区内兜了半天，最后又莫名其妙地绕回了9号房门口。坐在副驾驶上的汤姆怀疑是莉莉搞错了方向，于是两人交换位置，由汤姆开车寻找离开小区的出口。然而汤姆尝试了好几次，每次兜兜转转，最终都会兜回到9号房门前。两人宛如陷入了一个没有出口的迷宫之中。眼见天色渐渐暗了下来，汽车的燃油即将耗尽，汤姆仍然没能找到离开小区的道路，并且汽车在最后一滴燃油耗尽的瞬间，竟精准地停到了9号房的门口。无奈之下，两人决定先在9号房里借宿一晚，等到明天天亮之后再想办法离开。进屋之后，饿了半天的汤姆和莉莉赶忙从冰箱里翻出水果和香槟，边吃边喝起来。令他们感到惊异的是，这些水果和香槟没有任何味道，让人难以下咽。尽管如此，两人还是勉强填饱了肚子，然后带着深深的不安和一天的疲惫，一起沉沉睡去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汤姆和莉莉早早起床，继续寻找离开小区的道路。汤姆从屋内找来一把梯子，靠在墙边，小心翼翼地爬上屋顶，
想要登高望远寻找出路。可是从屋顶极目远眺，四周全是密密麻麻排列整齐的绿色房屋，好似这个名叫远方家园的小区广阔无比，无边无垠。汤姆立时陷入绝望，这他妈是进了300万平米的养鸡场了吗？好在这时莉莉想出了一个办法，那就是两人朝着同一个方向一直往前走，就算是一只鸡朝着一个方向不停前行，也能很快走出300万平米的机场。说走就走，两人立即起身，朝着太阳升起的方向行进。为了抄近路，他们在经过每一栋房屋低矮的院墙时，都会直接翻墙而过。就这样，不知走了多长时间，两人感觉自己的双腿越来越沉重，如同一身的体重都下沉到了下半身。此时天色再次暗了下来，但眼前依旧是一排排绿色房屋，一望无际。就在汤姆和莉莉累得快要瘫倒之际，突然见到不远处一户房子亮着灯，微弱的光芒在这一切都像是凝固了的世界里显得格外醒目。两人犹如在沙漠里渴了3天的濒死之人，看到身旁的骆驼打了个冷战，也会不自觉地弯下腰凑上去，担心浪费一滴骆驼尿。在从敞开的后门冲进亮着灯的房子之后，两人发现屋内空无一人，餐桌上摆放着吃剩的水果和半瓶香槟酒。不用说，他们又回到了昨晚借宿的9号房。这怎么可能呢？两人朝着同一个方向走了整整1天，竟然回到了起点。汤姆和莉莉不相信世上会有如此离奇之事，两人随即仔细查看了屋内屋外，门牌上确实是一个大大的9字。屋内的情况和两人早晨离开时没什么两样，唯一的不同是门前的空地上多了一只纸盒，里面装满着食物和日用品，像是有人专门给两人送来了生活物资。汤姆怀疑可能是有人故意设局，将他们困在这里，搞什么见不得人的变态实验。想到这里，汤姆内心的恐惧瞬时转化成了愤怒。他回到屋内，用自身携带的打火机点燃了一幅窗帘，整栋9号房很快被火焰吞没。汤姆则带着莉莉退到屋外，一边和她坐在路边欣赏火景，一边说出了自己心里的想法。他放火烧屋的目的，一是为了报复将两人困在这里的幕后黑手，二是希望火光和浓烟能引来救援。然而令汤姆感到失望的是，直到9号房烧成灰烬，他们也没等来救援。疲惫不堪的两人只能就地睡了一晚。第二天醒来的时候，周围雾气弥漫，两人身边不远处还莫名多了一个纸箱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莉莉走上前打开纸箱，发现里面竟装着一个刚刚出生的男婴。婴儿睁着大眼睛，不哭不闹，异常安静。汤姆和莉莉这时注意到纸箱上还印着一行字：把这个孩子养大，你们就能重获自由。两人又惊又恐，不知如何是好。与此同时，周边的浓雾渐渐散去，汤姆和莉莉这才看清楚，原本烧成灰烬的9号房竟已恢复了原貌，好像昨晚的那场大火只是两人的一场幻觉。自知无法逃遁的两人，只得带着纸箱内的男婴住进了9号房，被迫成了一对替人养娃的新手夫妇。转眼间过了98天，在这段时间里，每天都会有人悄无声息地给汤姆和莉莉送来一箱食物和日用品，并收走门口的垃圾。可是无论汤姆和莉莉如何蹲守，都从未见到过送来物资和收走垃圾的人。对方如同幽灵一般，总会在两人不留神的时候将活干完。更令汤姆和莉莉感到不可思议的是，两人收养的男婴居然在短短的98天里长成了一名5、6岁的男孩。男孩每天将头型梳得油光水滑，穿着洁白的衬衫、笔挺的西裤，把自己打扮得像一个刻板的成年人，与其实际年龄极不相符。除了造型和着装奇特之外，男孩的举止也相当怪异。他每天会像影子一样跟在汤姆和莉莉的身后，默默观察和模仿着两人的一举一动。每天晚上，男孩又会独自坐在客厅的沙发上，专心致志地观看电视。电视屏幕上播放着一些诡异的符号，并伴有刺耳的音效。汤姆和莉莉完全看不懂这些都是什么玩意儿。不仅如此，男孩说话的音色和语气也和大人别无二致，没有丝毫的童真和稚嫩。每当想要吃东西或有其他需求时，他不会像正常孩童一样撒娇或直接表达，而是发出令人抓狂的尖叫声。汤姆和莉莉每次听到这种尖叫声，都感觉自己的耳膜快要被刺穿。这种日复一日的可怕生活，时刻折磨着汤姆和莉莉的神经。这天早晨，男孩再次因为一点小事发出刺耳的尖叫声，汤姆忍无可忍，直接将其拖出屋，锁进了车里，希望以这种折磨男孩的方式逼迫幕后黑手现身。不过心地善良的莉莉却不忍心看到年仅5、6岁的男孩长期被关在车里，他最后不顾汤姆的反对，将孩子放了出来，
并为此和汤姆大吵了一架。吵完架后，汤姆烦躁地坐在前院的一把椅子上抽烟，男孩则站在一旁，用一种挑衅的眼神审视着汤姆。汤姆立时怒火中烧，故意将抽剩的烟头弹到男孩的身上，烟头撞上男孩的衣服后反弹落到地上，烧毁了一小块草坪。汤姆这才意识到，屋外的草坪原来是假的，只是做的极其逼真，不知是用何种材质做成。在看到烧毁的草坪下方露出的泥土后，汤姆灵光一闪，然后急忙从汽车后备箱翻出一把铁锹，开始疯狂挖掘院子的地面，想要挖出一道地道逃离这里。此后的几个月时间里，汤姆像着魔一般，每天在院子里挖地道。白天的时候，他一刻不停的作业，到了晚上就干脆睡在坑洞里。独自待在9号房的莉莉只能一个人承担起照顾男孩的责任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她对跟自己朝夕相处的男孩竟真的产生了感情，两人之间偶尔会有一些亲密互动，看上去像是一对真正的母子。就在莉莉渐渐适应当下这种单调生活的时候，有一天男孩突然离奇失踪。莉莉焦急地在小区内找了很长时间，始终不见男孩的身影。直到太阳落山，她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到9号房时，才看到男孩正坐在客厅的沙发上，手里还捧着一本书。这本书的书页上印着一些奇怪的符号，跟此前出现在电视屏幕上的符号很相似，让人看着莫名心慌。莉莉赶忙询问男孩这本书从何而来，见男孩一言不发，眼神中还透着一丝警惕，莉莉便没再追问。她决定先将男孩教育成一个能够正常沟通的人再说。在她的鼓励和引导下，男孩的行为举止和说话方式越来越像他和汤姆，莉莉对此甚感欣慰。这天，莉莉心血来潮，让男孩随意发挥，尽情展现自我。男孩在思虑片刻之后，忽然张开嘴巴，发出一声咕咕的鸟鸣。伴随着这阵怪叫，男孩的脖子上还鼓起了2个大包，像是鸟类的气囊，模样十分恐怖。莉莉顿时被吓得愣在当场，心中原先对男孩生出的一丝真情瞬间荡然无存，只剩下无尽的困惑和恐惧。此后的几天时间里，男孩以更加惊人的速度长成了一名成年男子，并开始像成年人一样早出晚归，不知在外面忙些什么。每次晚上回来时，男孩总是面无表情，对莉莉视而不见。莉莉看着眼前这个完全陌生的古怪男子，内心的恐惧与日俱增，却又无可奈何。而每天在坑洞里挖地道的汤姆，精神变得越来越萎靡，身体状况也每况愈下，经常咳嗽不止。这天晚上，汤姆在挖土过程中，铁锹触碰到了一个坚硬的物体。当他小心翼翼地扒开泥土时，惊恐地发现自己挖到的竟是一个密封的裹尸袋，里面装着一具陌生的尸体。汤姆顿时被吓得浑身发抖，慌忙丢下铁锹，爬出了坑洞。这具来历不明的尸体成了压垮汤姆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他的病情猛然加重，整个人变得迷迷糊糊，最终晕倒在了9号房的门口。莉莉见状，赶忙出门准备将其搀扶回屋休息。谁知就在这时，屋内的成年男子竟锁上屋门，不肯让两人进屋。莉莉苦苦哀求，男子始终无动于衷。没过多久，汤姆的气息越来越微弱，最后死在了莉莉的怀里。莉莉悲痛万分地抱着男友的尸体，在9号房的门口哭坐了整整一夜。第二天一大早，9号房门口的物资箱里，除了食物和日用品之外，还多了一只裹尸袋。屋内的男子淡然地打开屋门，不顾莉莉的阻拦，麻利地将汤姆的尸体装进了裹尸袋，然后像丢垃圾一样将尸体扔进了汤姆自己挖的坑洞里。这一刻，莉莉积压已久的愤怒终于爆发，她从汽车后备箱里找来一把铁镐，趁着男子不备，举起铁镐，从背后重重砸在了他的脑袋上。男子被铁镐砸倒后，发出一阵刺耳的嘶鸣声。见莉莉准备继续动手，倒在地上的男子立刻手脚并用，爬向了路边，接着像掀开一块地毯一样掀开地面，然后像一只爬虫一般钻入了地下。莉莉来不及细想，跟着男子一起钻进地下。不过她没能追上古怪男子，而是坠入了一栋又一栋光怪陆离的房屋里。每栋房屋里都生活着一对情侣，以及一名看上去十分怪异的小男孩。这些情侣大多面露痛苦的神情，看来他们都跟莉莉和汤姆当初一样，被困在了这个小区里。莉莉昏头胀脑的在不同房屋之间穿梭，最后竟不知不觉地回到了自己居住的9号房。此时的她像被抽干了心力，虚弱的连站都站不稳。这时古怪男子再次出现，一脸冷漠地将莉莉也塞进了一只裹尸袋，扔进了汤姆挖掘的坑洞中。紧接着，古怪男子开着莉莉和汤姆的汽车，平静地离开了这个名叫远方家园的小区。
来到了马丁工作的房产中介公司。此时的马丁已是风烛残年，瘫坐在一张椅子上。在见到古怪男子后，马丁缓缓摘下自己别在衬衫上的名牌，递到男子面前。男子接过名牌，别在自己的衬衫上，像是继承了马丁的名字和身份。随后，古怪男子又从旁边柜子的一只抽屉里拿出一只裹尸袋，将尚未咽气的马丁也装进了裹尸袋内。马丁被装进裹尸袋后，身体很快像一只泄气的皮球，开始大幅度缩水。古怪男子则像叠衣服一般，将马丁的尸体连同裹尸袋叠成一小块，重新放进了抽屉里，好似在整理一件普通的物品。做完这一切之后，古怪男子坐到工位上，静静地等待下一个买房客户的到来。不一会儿，一对脸上写满期待的情侣走进了这家房产中介公司。古怪男子立即起身迎了上去，脸上挂着熨斗都无法熨平的笑容。本期的故事来自于2019年上映的惊悚悬疑片《生态箱》。其实田成刚开始也没看懂这部电影想要表达什么，不过我们找到了本片导演的一段访谈，可能会有利于大家理解剧情。据导演所言，这部电影的灵感来自于一种名叫布谷鸟的鸟类习性。据说布谷鸟是自然界中的一个残酷物种，它们既不筑巢，也不喂养幼鸟，而是将自己的卵产在其他鸟类的巢穴里，诱骗其他鸟类帮自己孵化后代。而布谷鸟的幼鸟在破壳之后就继承了父母的恶劣基因，它们会将孵化它们的其他鸟类的幼崽和鸟蛋推出巢穴，从而独占其他鸟类的宠爱和捕获的食物。在了解了这个创作背景之后，生态箱的故事便不难理解。影片中的马丁和小男孩大概就是类似布谷鸟的物种，他们精心建造了一个人类社区，目的是诱骗人类父母替他们养育子女。当他们的子女长大成人之后，便会毫不犹豫地将养父母无情抛弃。当然，影片对现实生活显然也有一定的影射，比如房价上涨对普通工薪阶层造成的困境，子女对父母的吸血，乃至反噬等等，都是现实社会中不难见到的现象。好啦，今天就到这里吧。喜欢我们节目的小伙伴，别忘了点个关注，让甜橙的声音长期陪伴您吃饭、开车、睡觉、洗澡、化妆、做家务。下期见。